你如果你有这样的概念，有这样的明白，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的祷告是这么重要了。我们来看以但以理书第十章十二节和十三节，天使的战争，我就用和合本读给你们听。他就说，但以理啊，不要惧怕，因为从你第一日专心求明白将来的事，又在你神面前刻骨己心，你的言语已蒙应允，我是因你的言语而来的。十三节，但波斯国的魔君拦阻我21日，虽然有大军，就是天使长中有的一位米迦勒来帮助我，我就停留在波斯诸王那里。圣经告诉我们说，当我们祷告，当以理祷告的第一天他进食祷告的时候呢，上帝已经就听他祷告了，然后呢，上帝就派天使把他的祷告的应允带到他但以理的那里去。可是呢，在路途当中呢，有一位魔君，那就是撒旦魔鬼，拦阻他21天。所以每一次，兄弟妹，你祷告的时候，为什么？哎呀，为什么那么久我祷告还没有应允？为什么祷告那么久没有看到果效？不是因为祷告没有果效，不是因为上帝不听你祷告，因为有魔鬼拦阻。所以为什么我们要常常祷告？为什么我们要不住地祷告，直到你的祷告得到应允为止？因为在每次你祷告的时候呢，你就是跟天使一起来努力和魔鬼战争，抵抗到你的祷告直到答案。有些人祷告一下子，有些人祷告两分钟他就放弃了，他的祷告升上上天，还没到上帝宝座就掉下来了，因为他放弃了，因为他没有努力。所以你听到，你看到从这个经文看到什么？看到每一次你祷告，上帝都听我们祷告；每一次你祷告，耶稣都垂听我们祷告。但是为什么往往祷告没有来呢？因为有魔君，有魔君，有撒旦魔鬼拦阻你的祷告。所以这里的经文告诉我们什么呢？这里的经文告诉我们要努力祷告，不要放弃祷告，不要以为祷告是没有用的，最有效就是祷告。当你所有事情做完之后都不能解决的时候，你最好停下来祷告。祷告就是推动上帝来做工，祷告就是让上帝在你生命当中显神迹。所以为今天就这个经文就能够说明为什么你的有很多时候你的祷告没有得到应允呢？不是上帝没有听你的祷告，是魔鬼拦阻你。阿们。我们继续来看下去。所以呢，祷告为什么延迟呢？就是魔鬼来拦阻，因为他是拦阻我们祷告的一个人。从这里呢，我们看到呢，我们呐，你喜不喜欢都好，我们都在这个战争里面。这个战争呢，都是围绕着神的百姓、神的子民，然后来破坏上帝的目的。我们相信这战争今天仍然继续着。每当神要为他的子民去施行目的的时候，也就是属灵战争最激烈的时候。现在你看到很多事情发生啊，你看到哎呦，我今天经济好，这个月了没有薪，口袋没有钱了，我们祷告上帝啊，你祝福我啊，你好像祷告这样就完了。可是在天上啊，在属灵的天空里面啊，有一场大战争啊。往往呢，很多基督徒不依靠神的时候呢，这场战争就失败了，因为给魔鬼战胜，因为你没有信心去领受上帝的祝福。为什么？哎呀，新主马西亚那宽信耶稣也是祷，也不过只是如此而已，也是问题多多。所以说信耶稣没有问题的，我们每一个人都有面对问题的，但是我们真的要依靠神的大能大力，依靠神
把信心建立在神的面前啊，那个。